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怡特解你的痛，我是今天的主持人 Daisy。今天就让我们用三分钟快速了解上个月刚改版车用电子 AEC Q100 规范到底改了什么吧。想收到半导体产业新资讯或是专业观点分析，记得按下订阅，才不会错过我们的影片哦。在之前的解痛影片，我们有聊过，想踏入车电市场的半导体厂商，必须通过汽车电子协会 AEC 所制定的一系列验证，才能被国际车厂所认可。这几年 AEC 发表了 AEC Qualification 六大系列标准，想了解这系列的家族成员，可以点资讯栏连接收看。今天的影片我们会把重点放在最新改版 AEC Q100， 也就是车用 IC 晶片相关的验证标准。目前的车用半导体 IC 大多是采用28奈米以上的成熟制程，只有少数像应用在 ADAS 才会采用14奈米以下制程的晶片。但是随着汽车越来越高科技，车用晶片性能越来越强，传统封装形式的晶片已经无法应付了。而在上一版 Q100 的规范中，对于制程或特定的封装形式并没有做出详细的规范。新版规范为了确保车用电子元件的可靠度，特别针对28奈米制程和 RF 频率元件的 ESD 耐受度以及 FC-BGA 封装测试都做了更完善的定义。当车用 IC 在 AEC Q100 验证过程中，如果发生异常或失效，是要全部重来呢，还是可以从别的步骤重新开始？别担心，这些大家很常见的疑问，在新版规范都有说明哦。如果发生了故障，新版规范建议可以透过 Body Report 来进行故障分析，并建构改善的程序与措施，然后对改善措施再进行验证及后续追踪，以证明这些措施是有效且正确的。透过上述的改善措施解决 IC 的异常后，再来要着重的就是终端客户对 IC 使用年限的要求。 IC 供应商必须要确保车用晶片在评估的使用年限内，不论任何状况下都能安全的维持性能正常运作。为了达成目标， IC 供应商该如何循序渐进完成可靠度的测试呢？我们可以参考 AEC 之前提出过的 Mission Profile。画面上这张图是 AEC Q100 所建议的 Mission Profile 流程图，它把车用 IC 应该要完成的可靠度测试标准流程化了，并建议 IC 供应商搭配 JESD94 所提出的 KBTM 来制定适合产品的测试计划。如此一来，对于晶片通过验证的目标就能更进一步，不再是没有计划的无头苍蝇咯。最后，在这次新版的测试项目中，针对 Precondition Test、THB、Unbiased Hus 以及 Solderability Test 的测试内容只有微调，其他变动比较大的项目，大家可以参考画面上的资讯，或是点击下方资讯栏的连结，观看详细的技术文章。目前最新的 AEC Q100 与上一个版本已经相隔了9年以上，虽然这次的更新并没有大幅改版或是加入大量新技术，但怡特科技以 AEC 会员的角色观察，我们发现新版本有因应未来汽车市场越来越智能化与电动化的趋势，车用 IC 不仅要求功能安全，还要通过一连串严格的可靠度测试，才能确保产品工作寿命周期，以满足国际车厂与消费者的需求。详细规范改版文章请点选资讯栏的连结收看。如果大家对于汽车电子验证或 AEC 规范有兴趣，欢迎留言给小编，我们会带来更多的影片哦。任何问题欢迎来信或加入怡特 LINE 官方账号洽询。想收到我们的最新消息，欢迎 follow 怡特的 LinkedIn 或 FB。 那今天就到这里咯，拜拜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，请帮我们按赞或订阅，记得开启小铃铛就不会错过咯。